Short and sweet。有一个女孩，她叫粉红。她不高，但是她很可爱。有一天。 粉红看到了一个男人，那个男人叫大红。大红很高，也很帅，他的头发。 很好看。粉红爱上了大红。粉红走到大红那里。粉红跟大红说：“你好。” 你想跟我做朋友吗？大红说：“我很高，你很矮，我不想要矮的女朋友。”他打了粉红的头。 他走了，粉红哭了。天黑了，下雨了，粉红在雨里大哭。 有一个男孩，他叫小兰小兰看到粉红哭，粉红看到小兰他不哭了。粉红。 跟小兰一样高，一样可爱。小兰说：“你想跟我做朋友吗？”他们在一起了，他们都很高兴。 他们喜欢一起去玩。有一天，他们一起玩的时候，粉红看到了大红。小兰说。 他是谁？粉红说：“他是大红。”粉红说：“大红，你看，我有男朋友了。”大红说：“你不矮了，我要你。” 大红吻了，粉红。